大家周末愉快，我是老船长啊。老船长，我们不大愉快啊。台北股市对不对？今天礼拜五收黑啊，晚上美国股市再招待一下怎么办哦？那就3个字啊。老船长哪3个字？赶快讲来听哦。看着办，哈哈。你以为我要讲什么？该讲的，我昨天礼拜4已经讲得非常清楚。那今天礼拜5嘛，你呢动动小手，去 YouTube 看一下老船长昨天礼拜4的节目怎么讲。我是这么用心人家讲苦口婆心，干什么？劝你，跟你说你手上的股票，如果是空方架构，就怎么样？自己要赶快颜色停损，或者是怎么样？已经王冠18、28、38红了，对吧？你还抱着它干什么？要买王冠刚刚红的啊！但是现在行情不好我们呢建议你怎么样？空手观望，所有的现金抱着就可以了。我昨天节目一直在讲这件事情，然后呢，我举了很多档股票做例子，对不对？最后呢，还来个大放送，干什么？我还怎么样？别的老师忙着骗嘛，那我就怎么样跟你说你打电话进来，我的助理呢会拍照你的什么股票，然后传给你。那你们是不是都有打电话进来？有嘛？我的助理是不是都按照我所讲的很有耐心的拍照给你看？一翻两瞪眼，一看哇！你所有持股都是王冠怎么样？空方架构，那你还抱着干什么？对不对？你今天早上要怎么样？赶快出股票啊！你知道吗？台北股市今天礼拜五很多的股票开盘的时候在平盘，或是平盘它上一点还红的收盘跌超过5%。那如果这些人有听老船长的话他们的很多当然是没有那个福气啦，连小弟的节目都没看的。那你说他会打电话进来，然后刚刚好又照到他的股票，我觉得很难呐，对不对？但是我觉得很多东西它的那个逻辑是相通的，对吧？我举1，你就要反不止3了，因为有1000多档股票，大致上像老船长讲的，你就要小心了。我举1档股票给大家怎么样批判一下3521。好，各位看这一档股票是王冠大概28、3红了，对不对？对不对？快要王冠30红了，你说这种股票你要不要卖？对不对？你呢，千万不要去买它，这是必然的。要买我说过买这边嘛，对，王冠刚刚红，没错吧？这边呢，你不能够去买它你看看今天有没有人去买3521，看一下发生什么事情来，开盘还好对不对？假如我们现在做个假设，假设你有王冠 AI 系统，对不对？你今天会不会去买鸿翔？这个字怎么念呢？管他的有边念边不重要你会去买这一档股票吗？你现在回答我，你会还是不会？对不对？买完以后怎么样？关门放狗，好惨！这个周末还要不要过？对不对？那老船长，我怎么知道开一个小低进去买收盘会跌停板，会锁住，你怎么知道？我告诉你，你一定知道你只要长期看我的节目，我跟你说什么？这已经王冠多少红了？30几红了，这种股票能不能买？打叉不能买，不能买。哪里可以买？这里可以买。好，所以你只要不听老船长的话，我相信你今天去乱买股票的会很惨那还有的例子是什么？各位看一下比如说4426，好，各位看一下这个就更糟糕了。这档股票根本就在空方架构，对不对？它的名字叫力勤。那今天发生什么事情呢？早上各位看还有在开盘以后没有多久，还在平盘上的
买完昏倒，收盘昏倒，叫救护车，跌超过5%。各位观众，惨不惨？那这个利勤你为什么会去买？很简单嘛，哦，因为你没有安装嘛，空方架构不能买，对不对？很清楚，就是不能买。你看很多人不知道，早上傻傻的跑去买，结果呢，摔死。这个一摔赔的钱哦，不知道可以参加我几年的会员了。所以你看开盘没什么事哦，但是你想到，昨天老船长的节目哦，千交代万叮咛跟我们说哦，要把股票看一下啊，是不是王冠黑的？王冠黑的绝对不能买，这第一件事情，第一要件绝对不能买，有没有？是不是绝对不能买？利勤是不是王冠黑？是啊。是不是绝对不能买？好啊，有没有人去买？有啊，今天有3000多张啊，有人去买啊。这些人就是股市的怎么样？大叔兄跟大叔姐啊，他们是来股票市场牺牲奉献的。是什么啊？千金难买早知道，千金当然可以买早知道啊。有投顾老师在学我讲话啊，千金可买早知道是我发明的，因为从我的系统就可以直接告诉你，这股票根本不能买，那不是早知道了吗？对不对？那你傻傻的，你没有安装，你这看不出来，老船长，这到底能不能买啊？买了再说，细，对吧？好，3205，看我的节目啊，你会学到很多真实的事情。翻空第4天，3205，百元，你注意看哦，今天发生什么事？有没有？早上哦，还在平盘上哦，你用左眼还是右眼？还是天眼可以看得出来，百元早上不能买。老船长怎么看得出来？有啊，看得出来，不能买啊。这里啊，你安装我的系统，你想要买百元，一看不能买啊，对不对？好，来，结果呢，买进去，收盘挂掉。各位观众，这是不是白赔的？有工具，千金可买早知道。你怎么可能会去买百元呢？按照我每一天的节目，每一天举例跟你分析、跟你讲、跟你分享，不听啊！好，我们不要讲说今天去买的人，早上啊手上有百元的人，要不要跑？当然要跑！我不是跟你讲吗？只要你的股票在空方架构，你要懂得设停损啊。你搞不好是买在这里的，对不对？好，那早上怎么样？给你跑啊！你还可以跑啊！老船长说要设停损，对，然后你不跑，细。所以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我昨天的节目，我也很有感触啦。我觉得很多的散户朋友来到股票市场一直输，从年轻输到老，他输习惯，他也不觉得怎么，他觉得反正大家都是输嘛，输很正常嘛，对不对？他没有去想说，我怎么样能够赢？啊，有一个方法，参加投顾老师，投顾老师天天大赚，永远涨停，对不对？参加挂掉，我觉得金光党嘛，对不对？好，我们再来看哈，6547这个股票大家都知道了，它的名字叫高端了哈，我已经讲它几次了，这个翻空多少天了，跌死，不设停损，还有人沿路在买。加码摊平，越摊越平，这能买吗？空方架构能买吗？啊，好笑的在哪里？你知道吗？今天一大早还开在平盘上，这里还有人去买，你知道不可思议啊！买完昏倒。来，各位观众，你现在感觉一下，是不是可以早就知道高端疫苗早上不能买？看这里嘛。空方架构怎么可以买？你按照老船长教你的法则跟规则，你一定不会这种倒霉事不会发生在你身上。但是唯一我知道的是，你没有安装王冠 AI 智慧系统，对吧？一直到有一天你愿意安装了，那我说你在股市可以东山再起。好，你不要哪一天你想安装了刷存折归零高细再去工作，1、2、3、4、5、6年都瞪来，那你就不要跟我讲什么有的没的了哈，我也懒得理你，都输光了，没有利用价，不，我是说你就输光了，就乖乖去工作哈，
对不对？我这里也不是慈济啊，我要借你钱做股票，不可能。所以当你还剩下最后一小桶金的时候，忠言怎么样？往往逆耳，对不对？散户都是怎么样啊？不听啊，对，最后怎么样？挂掉。哎，投顾老师真可恶啊，然后骗人呐！哦，那时候你才想说，哎，以前老船长跟我们讲过无数次，我们都不相信啊。原来投顾老师真的会骗人啊，当然会骗人啊，对不对？好，我们在进广告之前呢，我们再来看4931。好，各位看一下啊，这一档股票这样跌下来，对不对哈？我昨天有没有跟你讲？我说，就算你的股票在王冠红，但是已经王冠10、20、30红的时候，你也要怎么样？赶快把它出掉，然后去找王冠刚刚红的，像当初这边一样。我有没有讲啊？不相信的人怎么样？啊，新胜利嘛，4931，今天收盘应该不会胜利啊，这失败了。有没有一样的道理？早上是不是开在这里？老船长开在这里，可不可以买？当然不能买啊！啊，可是它又不是空方架构，它不是空方架构啊，但是它是王冠第几红啦？第30红有没有了？可不可以买？打叉不能买。所以你会发现，你只要把我的话记在心里，你扎扎实实的去做，这种股票你都不会在这个点去买的，你听得懂吗？然后呢，买完的收盘昏倒，叫救护车啊！有安装我的系统，请问今天早上会去买新胜利吗？导播。股海茫茫，茫茫股海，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股海老船长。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方向清楚，掌握致富关键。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固德投顾咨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我们拥有一流证券期货分析师阵容，多空双向操作，为您累积财富。金融市场诡谲多变，您需要更全瞻、更专业的团队，带领您避开风险，再创财富巅峰。固德投顾洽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好，今天晚上美国股市到底会怎么样啊？不知道啦，但是盘后盘是在跌。那美国股市很弱势，这是一个重点。还有一个地方，大家去看啊，今天呢，我来录节目的时候啊，那么上证指数还没有收盘，但是已经破底了。你注意哦，破底。那是上证指数啊，关我们什么事啊？各位不要忘了，台商在大陆哦，一缸子；台厂在大陆啊，一大票。如果对岸的股市这样子破底的话，也许它的内部各种因素不管了政治经济的话，那都一定会影响到我们大家要特别注意啊。他如果在那边整理的时候，你还可以不用管他。他今天我来录节目的时候，上证指数是破底的，你要小心那今天晚上美国股市如果不能够止跌再加上上证的破底。你认为下个礼拜台北股市好不好操作？那台北股市现在在什么？各位，你每天看我节目我是不是都给你看？台北股市现在在空方架构还是多方架构？你讲，我让你讲来，手指头按一下，你说呢？台北股市当然在空方架构嘛，对不对？我就跟你说，下个礼拜这边要守住我昨天讲说这边要守住，有没有？今天要往下灌了100多点下个礼拜如果这边破的话，那直接往下走是来看这里那会血流成河这里就变成一个大头部你听得懂吗？我们从这边来看，有没有？从年初跌到现在，
这个一波比一波低，有没有？你看到这个山峰，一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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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不对？那接下来呢，就是这边呢，一定要守住嘛。啊，下礼拜先挡这边嘛。我刚不跟你讲了吗？这个挡不住，剩这边嘛。这个千万不能破，这破会死人的哎。这个点万一跌破，那真的会完蛋了。所以你要保守。我昨天就讲你要保守。那保守的话，就是你安装了我的系统之后，或是你们昨天打电话进来，我的助理照给你看，你的股票是王冠怎么样？空方架构，那你早上还不跑？我刚刚不是看了很多股票吗？早上没跑的收盘昏倒，都在空方架构，要不然就是王冠已经38红了，还不跑要干什么？对不对？我的讲法不会改变，因为逻辑就是这样，永远不会变。你只要把我昨天的节目仔细看，甚至你有打电话进来，对不对？我的助理拍照给你看啊，老船长的话我要相信。那也许今天收盘，你这个5%以上到8%，你是不用赔的，多好！你没有花1毛钱哦。我的助理是做白工哦。那有一种人怎么样啊？拍照给我看啊？怎样？我10只都在王冠空方架构，那又怎样啊？没有怎样啊。那你就保佑你今天这10档没有再往下灌呢、对不对？不收你费用哦。人家说师父领进门，修行在个人。我已经把所有的事情都告诉你了哦，你只要照着做啊。早上呢，你把股票砍一砍啊，空手。对不对？等到大好机会来的时候，再怎么样买王冠1、2红，多好，对不对？不要报了一缸子股票，那你打电话进来，还麻烦我的助理照相给你看干什么？浪费我们的时间，对不对？就今天收盘你昏倒，这种以后不要打电话进来，真的浪费我们的时间呐。我的节目啊是希望投资朋友。在你的老师把你当猪脑袋宰的情况之下，不理你呢，你套一缸子股票，对不对？全市场只有我愿意请助理花时间拍照给你看，然后我还告诉你你要怎么操作，对不对？如果照出来全部都是空方架构，我说过你要赶快设停损，我有没有讲？都有讲。然后我告诉你现在台北股市的行情，对不对？现金为王啊，你报现金就可以了，不用跟他输赢啊。你会比他有钱吗？对不对？这股市从今年年初跌到现在啊，你每一段都要跟他输赢，你早就跑路了，对不对？那你现在剩下最后一小桶金哦，你就一定要怎么样？汰弱留强哦。举例，所有的弱势股票、空方架构股票全部出掉哦，然后呢，买王冠1、2红啊。如果没有安装我的系统怎么办？你就抱着现金。当你脑袋想通了，哎呀。我要千金能买早知道，我来怎么样安装王冠 AI 系统，对不对？而且老船长会发扣讯给我们，我上班很忙，他还带着我们做，都无所谓，我也没办法骗你，因为你有安装，我有安装，我们2个一对，我骗你就是赔5亿8千万新台币，对吧？好，我们再来看一下股票啊，来8097。这个翻空第3天了，它的名字叫长城，有没有？8097，我们看看今天发生什么事情啊？早上还往上冲，各位观众可不可以买？打叉不能买，因为它在王冠 AI 系统的空方架构，所以不会去买这种股票，也不能够买这个股票，对不对？千金可不可以买？早知道可以，好，所以你没有买，因为你有安装，对不对？没有安装的人买完之后收盘救护车来昏倒，各位观众你看差多少？它已经翻空第3天了，当然不能买，对不对？再看一档3138，这个已经王冠多少红了？快要20红了，对不对？你就怎么样？我说过了，不要贪心哦。你呢有获利？当然就赶快卖，没有关系哈。但是我们要讨论的不是你要不要卖、要不要获利的问题。我现在要讲的是，你今天该不该去买？你听得懂吗？假设你没有这档股票3138耀登，结果你今天跑去买，老船长说过啊，王冠这么多红，可不可以买？不能买。好，所以今天去买耀登的人一定是怎么样？绝对不是我的会员，绝对没有安装王冠 AI 系统。早上还在平盘上，有没有？有，收盘送你半只停板，对吧？它没有翻空哦，
但是能不能买？打叉不能买。我再讲一次啊，很多股票它是多头架构不能买，为什么？它已经王冠18、28、38红了。那老船长为什么不能买？它是多方架构，也许它还会涨，没有错，你讲的对，它也许还会涨。但是你去想，你去买王冠12红的风险是不是比较小？我们来股市啊，利润我们要赚，但是风险要不要顾？当然要顾啊！你不能在赚利润的同时忘记了风险这件事情啊。所以你看，今天去买的人风险高了就套住了，对不对？虽然在多方架构，那你买这边不是很好吗？王冠12红。所以我们就要去找寻王冠12红的。那我说过，现在台北股市这个行情不好找，我们就现金为王，全部报现金，对不对？那当然，我们比较自私的心态，希望这个盘下个礼拜疯狂无敌的大暴跌，不是啊，就我们希望有很漂亮的怎么样买点出现，又是王冠12红。那这样子，我们是不是久了就立于不败？对不对？那你每一次都在买王冠黑的股票，或是王冠已经很多红了，你才要去买。你告诉老船长，你能不能赢？你不可能会赢啊。那这些是不是可以避开？来，1秒钟就避开了。任何一档股票哦，1秒钟叫出来看就避开了。比如说你一叫出来这一档，你会去买吗？一看哇，这么多红，买打叉不买。一叫出来黑的买，更不要买。你懂老船长的意思？很多东西它是比较来的啊，王冠黑跟王冠红，当然王冠红比王冠黑好嘛。你硬要买，当然是买王冠红的嘛。但是有没有比王冠红更好的？有啊，王冠刚刚红啊。这个叫做逻辑，各位要听得懂。我希望你们养成习惯，安装好这一套系统之后，就怎么样跟着老船长来买王冠12红的股票。哦，时间很长了，在股票市场哈，你可能还要再混个3年、5年，甚至10年、8年。你手上一定要有一个很厉害的工具。那这个工具呢，它经过老船长的节目，每天给你看，跟你验证，你觉得超级神准，对不对？而且怎么样，都是1秒钟就搞定收工，这样对你不是很好吗？对不对？好。那我本来是不想这么做的，因为我的助理很辛苦哈，那么他们没有赚半毛钱哈。那但是有时候想想啊，台北股市哦，今天又无情的怎么样，又下灌了啊108点，对不对？好，那最后一次了，好不好？最后一次哈，让你今天打电话进来一样哦，你的股票。你已经打过了就不要打，我们一看就知道是你嘛，股票都一样，我们就不理你哈。你没有昨天你没有打电话进来，昨天电话很多，所以我的助理很累很辛苦啊。但是啊，今天我想一想哈，再给观众朋友我讲最后一次机会哦，接下来长时间都不会再有哦，因为我平常也没做这种事情，对不对？我只是觉得你们真的蛮可怜的哦，台北股市这样子跌，对不对？没有人帮助你们。哦，你现在手上的股票到底是王冠红、王冠黑，什么都搞不清楚，对不对？今天打电话进来，在这个周末假日，时间比较长，我的助理比较有空，他帮你拍照传给你，然后你拿到了以后，你一看，按照老船长跟你讲的步骤，如果是王冠黑，都要全部设停损，懂不懂？王冠红如果是已经很多红的，你可以获利了结，赶快获利了结，或是你才刚刚买而已的那种，你自己就要小心，你大概也可以出掉。对不对？然后报现金哦。那当然啦，你的智慧很高的，你可以直接说我要安装一套，那表示你的智慧比一般的人要来得高，我们也很欢迎哈。但是呢，我先讲哈，你打电话进来，我们拍照给你，这个是免费的啊，希望你的态度啊要有礼貌，我的助理就会很乐于帮助你，对不对？当然，他希望你安装一套，他不是跟你做生意。你听得懂我的意思吗？他会协助你在你家的房间线上就可以安装好。那下个礼拜一开始，你就有王冠 AI 智慧系统，你准备好了吗？5，一定要打电话进来，这是你最后的机会。现在开始拨打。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